新一季的 Tambourine 终于耶、yeah! 然后我们在这一周六，这个周六会开始第一周的课程。嗯，好，我们来看看哦，新的有一些歌曲都很轻快，然后小朋友都很喜欢，像这首 Tinga Leo， 它有一小段，它里面是西班牙歌，对，它是西班牙文，有一小段。然后呢，他就是这边有配合他的歌词唱到的动作，他在睡觉，他在踢腿，他在吃东西呀、啊。那小朋友都很爱这首歌，好，我们来唱一小段。Tinga Leo， Come little donkey come，Tinga Leo， Come little donkey come。好，还有呢，哦，还有这首。这首是新歌，新歌儿。The little birch tree， 它是指它是白桦树的意思。那它是俄罗斯传统民谣，因为在那边比较冷，然后会有一些这种白桦树这样子。然后还有这一首，这一首 Heyana， 对，虽然这首歌是旧歌，是三年前的歌曲，对，但是呢，因为这首歌就是小朋友很容易。朗朗上口，对，就是一个很洗脑的歌曲，对，洗脑。然后还有像，哦，有一首小男生最喜欢的歌，哦，对对对，新歌哦，是今年新出的歌哦，对，就是这一首歌。Little blue car， 有没有？有波波车。对，而且它很轻快，然后就是它有开车啊，然后还有骑脚踏车，还有搭飞机，嗯，哇，所以小男生都很喜欢。交通工具系列，很喜欢这首歌。对，然后还有，就是差不多就这样咯，有很多好听的歌要来上课，各位听到咯。好吧，还要不要再介绍一首？再介绍一首好了。还有这一首，我觉得小朋友也很喜欢，又是小马的歌。对，然后你知道，他就会骑在爸爸身上，是爸爸而不是妈妈，骑爸爸，爸爸比较，你知道，跑比较快，强壮。对，然后就会有，就是他们会骑马这样子，也是一首很好听的歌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子啊，好，拜拜。